溜着呢。哼，你妈放多了点儿。他本来就吃不了几个，我怕他吃不着，多放了点儿。我再多吃点。爸妈，你们也吃啊？来，好嘞。你怎么放那么多啊？嗯？妈妈，我就去这个培训一下，你们俩千万不要担心我，别弄得我跟出多大的远门似的。你们俩呢，就好好照顾自己，开开心心的，健健康康的，听到没有？哎，来呀！来，碰个杯。我记得你上警察学院的时候啊，你向我们保证啊，一定好好表现，绝不让我们操心。直到你毕业，都是稳稳当当的。这次也一样，我和你妈妈就当你去上大学了。孩子听着，培训完了，立刻回家，爸爸妈妈等着你。大哥，大哥，妈，赶紧回来啊！我们仨拍个照吧，好不好？好啊。拍照，好些。哎，等会儿啊，我先给我妈打扮一下吧。哎，我要那种丑的表情，最丑的表情。丑的表情。手机啊。喂，喂，明天周末我们出去玩2天。你不是不喜欢周末出门吗？好不容易休息2天，想跟你尝试一下情侣的生活。怎么你不愿意啊？我愿意。那好，那我们明天见。小帅，黄哥，你怎么口吐白沫呀？喉咙打电话给我，啊，好事儿啊。然后呢？说要跟我过情侣生活。那这是更好了。哎呀，那我应该怎么办呢？你难道这种事还要我陪你吗？可是我应该怎么办呢？开房？开什么房？哎，你先把牙刷了吧，你看看我这身上。啊，黄哥，不就是我这？哎，光哥啊，不是，给我，你这是要给弟弟到这儿开分店吗？什么意思？你不是跟小哥出去过周末吗？带这么多锅碗瓢盆干什么呀？给他做点好吃的呀。用得着吗？
做完吃的一身的油烟味，能浪漫得起来吗？关你什么事儿？是，哎，不是，哎，我问你，吃完东西以后，你准备跟他干什么呀？看月亮。看完月亮以后呢？兄弟，我忠告你一句话啊，新手上路注意安全。不是，哎呀，该带的不带，不该带的瞎带，我帮你。哎。念一遍来听听。浮生三千，无爱有三：日月与卿。日为朝，月为暮，卿为朝朝暮暮。什么意思啊？不告诉你，自己琢磨。啊？不告诉你。啊？不告诉你。唯独你开在心底。从那天起，这颗心那么坚定，从此不再眷恋没有你的风景，唯一想要去的是你的心底。一直有个声音慢慢的清晰，拥有你就是幸福的定义。
这一天我很幸福，但是我要走了，去执行你比我的任务。请你原谅我，不能告诉你真相。如果我能平安回来，我们再从头再来。德子光，我爱你。我爱你。这是你最新身份的资料。进入金碧辉煌之后，你的身份就是楚菲菲。你要牢牢记住这里面的每一个细节。明天对你进行考核。蓉蓉，你去哪里了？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我们说好要牵手一直走下去，为什么你突然不辞而别？我的世界已经离不开你，你到底去了哪里？我叫楚菲菲，出生于1993年5月17日，家住江南市兴业区运城路10号院。我是家中的独生女。父亲楚兴明，1960年出生。无业，嗜赌成性，欠下赌债29万余元。也是为了躲避赌债，我们才搬到了现在的出租屋内。母亲李桂兰，1969年出生，工人，因病于2002年离世。我肄业于江南职业技术学院，学的是计算机应用专业。辍学后，在华堂酒店做服务员。好，我们进入下一个测试。小丸子啊，你可以评评理啊！亏得光哥对胡蓉是一片真心啊，这胡蓉也真是的，说走就走，丝毫不考虑光哥的感受。你说他要是一开始就不愿意跟光哥在一起的话，那早说啊，还约什么一起过周末呢？也许在那之前，容嬷嬷是想跟光哥在一起的吧？那为什么不辞而别？也许有什么难言之隐呢？有什么难言之隐？你告诉我。我觉得这件事情有蹊跷。
小丸子，你变了，你现在也开始替他说话了。我告诉你，不管有什么难言之隐，只要他惹得光哥不高兴了、生气了，他就是不对。光哥，你说啊，如果他直接跟你说，你就不会这样，是不是？哪个好看？全部都好看，全部买下来吧。不要，就买一个。这个好不好？帮我带上。哎，别说了。不说了，那这个事儿就这么结束了。打入他们内部之后，前期的压力会相对小一些。一旦进入犯罪分子的核心，从那一刻开始，他们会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对你进行全方位的监控。不但会派专人监视你的一举一动，还会在你的房间里安放监控设备，包括你用的手机和电子产品，都会被他们做手脚。所以你向外传递消息的时候，一定要当心，尽量少用手机和微信，情况紧急非用不可，一定要随机应变。王哥，你就吃一口吧，这是我特地给你做的。你知道我从来不下厨的，给个面子行不行？来吃一口。我不饿。怎么着也得给我点面子吧？就算是不给，你也得让我在阿 Sir 面前下得了台啊，是吧，阿 Sir？劝劝。掌门，你多少吃点吧。掌门，不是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要是不吃的话，我们俩就在这儿不走了。吃吧。我不吃鱼，为什么？因为小时候被鱼刺卡过嗓子。好多刺。吃，好多刺我不吃。吃一点吧，对皮肤很好。我不吃。吃一点。吃吧。吃了之后变成胡漂亮。这就对了嘛，就这么一口啊？行了，放了，我们把东西放这了。你要是饿了，你就自己起来吃啊。行，阿 Sir， 走，那个我们让你掌门静一静啊，记得吃啊。你好，房间打扫完毕，请检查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怎么样？他们正在检查呢。稍等。恭喜你顺利通过考核。谢谢啊。我考核通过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这只是第一步。接下来，你要在2分钟之内，避过所有的摄像头，到达酒店的监控室。从什么时候算？现在。
局长，这个考核对他来说实在是太难了。如果他通过不了，咱们要不要再给他一次机会？我们考核可以给他第2次机会，但是犯罪分子能给他第2次机会吗？他要去的是战场，你死我活的战场，不是讨价还价的菜市场。这样也好。如果他通过不了，也就执行不了这次任务，我们也不用为他担心了。局长，韩队，胡荣提前完成任务。可以啊，我还以为你出不来了呢。你不看我是谁的女儿？我现在可以去执行任务了吗？希望你在任务中时刻保持警惕，不要得意忘形。是。一定注意安全。走了吧。喂，怎么了？韩队，刘子光已经在公安局守了3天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局长，这个刘子光已经在公安局蹲了3天了。刘子光的一举一动会直接影响胡荣，影响到任务，甚至影响到他自身的安危。明白。我一定会处理好这件事。放轻松，不管遇到什么事儿。你的轮廓在心口，那些刺痛。我去开车，送你从后门走。都化为乌有。Perhaps dawn can be controlled. Prepare for the worst. 爱情却总很交错，比生活难得多。What kind of man I should present to you? How can I get rid of trouble with you? 眼泪不肯走，骄傲却逗留，和过去说分手，是不回头。而我不再为你故作沉默。Dawn can be controlled. Prepare for the worst. 如果潮水退去后，你是否还爱我？ What kind of man I should present to you? How can I get
浮生3000，不爱有3，日月与卿。日为朝，月为暮，卿为朝朝暮，卿为朝朝暮，卿为朝朝暮。冲破阻碍 ，My love, I never leave you forever. 来了。来，进来吧。曹队你好。什么曹队？我现在是楚新民。啊，对，这位是楚菲菲。菲菲，曹伯伯，从现在开始，也就得叫我爸爸了。爸。哎，接下来，我们把这次卧底行动所有的细节以及可能发生的事情再捋一遍，做到万无一失。那坐下说。放心吧，等一下会有个简单的面试。有什么特别要嘱咐我的吗？没什么，就是领班跟你了解一下基本情况。放心吧，有我在这儿，保你进来应该没有问题。谢谢。OK。可以，表现非常不错。工作也非常细致，欢迎你加入金碧辉煌。谢谢。梅姐，招新人了，对他表现挺好的，这是考核，您看一下。我不用看。我要说明一下，最近咱们金碧辉煌各个部门都不打算招收任何新人，你们都可以走了。你这个骗子！你跟我说3000块钱就能让我进金碧辉煌，结果金碧辉煌现在连人都不招，我的钱怎么办？你跟我说，你还我钱！你说呀！等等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他跟我说，没问你，你说小赵怎么回事？梅姐，我错了，我收了他3000块钱，帮他安排面试。我是看他条件不错，我才这么做的，梅姐。我真的。好了，你不用多说了。保安，梅姐，带他收拾东西，走人。梅姐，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梅姐，我错了，梅姐。我不知道。好了，你也可以走了。那我的钱怎么办？3000块钱。哎呦，这姑娘真有意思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好像我欠你3000块钱似的，是吧？啊，这钱你又没给我，你要想要钱的话，找他去要去啊。我找他要，他能还给我吗？他都被开除了，这3000块钱对于我来说很重要。我爸是个赌徒，我就是为了还他的赌债。他们跟我说，金碧辉煌赚钱多，
所以我才来的。我就是想帮我爸还钱。梅姐，我当个保洁员就可以了，您把我留下来吧，行吗？你拿我们金碧辉煌当什么呀？每个人都跑来诉一对苦，我们这是慈善机构吗？啊，哼！再说了，以你现在的形象和气质，你随便找一份工作都会比保洁要挣得多。我们这里有我们的规矩啊。好了，不要在这儿浪费时间了，走吧。梅姐，梅姐，给我1个月的时间，我赚够3000块钱就走，行吗？哎呦，我真是拗不过你。这样好不好？跟我去办公室，我送你3000块钱，走吧。我不要，我年纪轻轻，有手有脚，我要您的钱干嘛？我自己赚钱才心安理得。您就给我1个月的时间。我赚够3000块钱就走，行吗？哼，还挺有个性啊。好，那就给你1个月的时间，你让他替小赵的位置。好的，梅姐。谢谢。梅姐，那个新来的楚菲菲说要回家拿行李。现在？嗯，可以呀。那我去安排一下。嗯。小飞，那个刚来的丫头楚菲菲啊，要回家去拿东西，你跟她一下，好好摸摸她的背景啊。嗯。联系楚新民，把情况告诉他。是。请注意，楚菲菲已经被人盯上了，请提前做好准备，配合楚菲菲行动。完毕。跟上。是。怎么样？来了，大伙儿注意了，演得认真一点，来吧。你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咱们都是朋友，是不是？这玩就是有赢有输吧？哎，你借钱的时候不是这么说的哦。不是，你胖子原来也欠我的，我也没逼他嘛，是吧？你少来！对，1个月的期限给了你，你现在多久？我说了，一定搬家我找到你了，我今天跪过。别碰我爸！你怎么来了？你爸，你女儿？对。哎呦，你爸欠咱们钱，还钱，你跟我们走。我欠你的钱我还，和我女儿没关系。什么时候还钱？我什么时候送她回来？我说还就还。站着干嘛？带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听我说，我保证，我1个月内把我爸欠的钱全部还上。我要是还不上，我任你们处置。你说的。我说的。他不讲规矩，你讲规矩。我讲。好，别怪我了啊。行，讲规矩，给面子。走。
菲菲，你回来干嘛呀？这点事你爸顶得住？你顶得住什么呀？走，回去。哎呀，我再也不赌了，我再也不赌了，好不好？都说了多少遍？是，我老是说不赌，真是手哎呀痒啊，不行。好，最后一次啊，最后一次。刚才跟踪你那个人，韩金正在调查他的身份，马上就会有消息。怎么了？哎呀，这药，哎呀，刚才让那小子弄了一下。哎呀，我去给你买药。不用，一会儿就好。那你坐，你站好，来，你这么坐着，我给你揉揉。你还会这个？哎呀，我会了很多了。哎呀，这儿。再往左边去点儿。哎，对，就这地方，就是这，哎呀，有女儿真好啊。曹伯文，您的孩子呢？我，别提了。哎呀，想起那些年啊，跟着你爸爸，整天办案。那个大案、小案，一天都不停啊！哎呀，一年我难得回来几次。我记得我老婆生孩子的那天，有一办案子，我都没到场。长期这么下来，我老婆就觉得这不像个家呀，这家里边连个男人都没有。他过不下去了。有一天，他给我提出了离婚。怎么办呢？我答应了他，他就带着2岁的孩子走了。过了几年，我才打听。已经出国了。按时间推算，我的女儿跟你也差不多。菲菲啊，你记住了，干我们这一行不容易呀。呀，好多了，菲菲啊，你还真有2下子啊！什么？好多了。肚子饿了吧？我去给你弄点吃。我去做。你做？我做的不好啊，爸你别嫌弃。有女儿真好啊！是这样的，梅姐，这个楚菲菲呢，家里很穷，她有个独鬼老爸，外面欠了很多钱。父女俩为了躲债，刚搬到这个小区没多久，我跟着他们的时候，正好碰着这个债主来讨债，还差点打起来。怪不得他那么在乎钱呢。还有什么其他线索？哦，我还去了他之前打工的那个酒店，楚菲菲在那儿做过服务员。说是经常借别人的钱，借了不还还是常事。
时光。